人生在世，一辈子不长，只要你尽过心，用过情，也就不必遗憾，更是不必去悔恨。多行善，福必尽；多为恶，祸难远。不奢求，心亦安；不冒进，则深浅。心小不容蝼蚁，胸阔能纳百川。顺境淡然，逆境泰然。不自重者屈辱，不自足者博学，不自满者受益。不是井底墨水，是挖的不够深；不是成功来得慢，是放弃的快。所以成功不是靠奇迹，而是靠轨迹。美好生活要有四度空间：宽度、深度、热度、速度。成功者的工作状态需具备舞动、主动、行动、生动、带动、感动，送给在奋斗在路上的同路人。失败的人习惯了放弃，而成功的人永远选择坚持。凡事太过较真，烦恼无处不在，而糊涂的人不知如何计较，虽然简单粗糙，却因此觅得人生的大境界。我们喜欢仰慕着别人的幸福，学会理解，因为只有理解别人，才会被别人理解。学会宽容，因为人生在世，谁能无过呢？人无完人，人只要生存生活着，就要不断的前行，就要不断的找寻自己的人生方向，不断的发现生活中赏心悦目的风景。心态是你人生的光环，需要美丽而自然，需要宁静而看开。我们的心灵意味着宁静，就会有阳光烙印在形成。之所以有时困顿并陷入不必要的纠结，让身心负荷过多，主要是奢望无法企及的东西太多。有一些人的出现就是来给我们开眼的，所以人一定要经得起假话，受得住敷衍，忍得住欺骗，忘得了承诺，放得下一切，别和傻逼讲道理，别跟人家傻逼逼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